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刚才在外面玩手机，玩着玩着，我听到里面呼哈呼哈的有声音。不对呀，一秒妈妈应该不打呼噜，那什么声音呢？我以为是我儿子和我闺女的声音了。然后刚才我进去看了看，确定了是一秒妈妈在打呼噜，打得呼呼的。她之前老是说我打呼噜影响睡觉，终于发现了，其实她也打呼噜，她只是偶尔打一下，平时一般是很少打的。这次被我发现了。现在我要进去把这个他打呼噜的过程记录一下，等到明天我要好好宰他一顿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小孩都睡了，我就给补个光吧，因为屋里有点黑。我开一下我的手电筒，给补一下光。看这睡姿，看这里一个，那里一个，哎，看到吗？这，我的儿子被子也不盖的。那可心也不给可心盖个被子，可心又在晾着呢。听听，你们听听，这打呼噜声音，听一下，来近距离听一下，你听听这声音。哇，这个光好，打的这么漂亮一大光，听到声音了吗？这呼噜声，他整天说我打，说自己不打呼噜。再来个特写。哎，不对，这光跑哪去了？那个特写，你看这声音，你这声音多大？哎，你干什么啊？干什么？刚才是谁呀？呼，你不知道啊？你拿这个手电筒拍我干什么？谁打呼噜了？不是你吗？你做梦了吧你？哎，怎么了？赶紧走，睡觉呢。一会儿咱回放一下，你听听行吗？又睡着了？行，这打呼噜证明我已经拍到了，明天我狠狠的宰他一下，看能够拿多少封口费，不让我不满意，我就把它发网上去。Tomorrow。好吃吗？要不要来一口鸡蛋？哟，吃的挺香啊，早上起来。早上这顿饭要吃好。胃口早上起来就能吃，我弄好了，你怪胃口怪好啊。我弄完我就不想吃了。不要吃鸡蛋，你要吃鸡蛋。你看这两个，起床就吃。对方。我看你是能吃能睡啊。昨天晚上干什么了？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身体好，睡觉呀。睡觉啊？你听一下行吗？不睡觉我在干什么？什么听一下？我看看。你看，整天说我，你看这声音。给我。你这声音多大？这是什么啊？你说什么啊？我从来不打呼噜，你配着音吧。就是你打呼噜，昨天晚上拍下来了。昨天晚上我在外头，哎，里头呼呼的。原来是你在打呼噜，你干嘛了？昨天，你累打呼噜。你在群里，我从来不打呼噜的人，我还打呼噜，你怎么不拿我梦游？你说你怎么不拍我梦游呀？你有本事把我梦游拍起来。这就是证据，这就是证据。可心说你打呼噜。这就是证据，可心，你妈妈打的呼噜我都拍下来了，你给看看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我活了30多年，从来没有人说我打呼噜。爸爸说你打呼噜呀。你看，他污蔑我。是谁打呼噜啊？妈妈打呼噜。你赶紧给我删了他，肯定是你打的呼噜。看了吧？可心都说了。妈妈打呼噜。是吧？妈妈打的呼噜。爸爸说你打的呼噜。你晚上不睡觉，你拍我什么？我就拍下来了。我不可能打呼噜，你赶紧就是你打的，就是你打的，就是你打的。滚！就是你打的。你快拿了我给删了他。不行。我手上都是油。删，你得付出点代价，我不能这么白就删了呀，好用录的。不得表示啊。妈妈的。我跟你
你3个月的时间，给我删了它。不是，那你下个月零花钱你别想要了。你现在就要，你现在给我，我先预支下个月的。没有钱。你现在给我，我就立马删了。你不删是吧？不删，今天咱就见视频了，网友就都看见了。看着呗，你不行，你不嫌丢人？行，那就今天见视频。你赶紧给我滚！拜拜了，我今天要给他见视频。拿来。见视频。你今天要是发到网上去，我明天就不活了。你扯了吧？我就撞墙。你这撞谁撞？你要是把我就一头撞在这儿了哈。说什么不见钱就去上网。